2026年东南亚旅行国家该怎么选？我们到凯旋门了，到凯旋门了！你说话呀！这是什么楼啊？左手边这个，这是阿本的家。这就是百盛园区啊，朋友们。后面就是电诈园区，你受了吗？终于来到了缅甸一侧。今天我们精品小包团前往格兰岛，这才是一个值得打卡的地方。炊烟袅袅，一览无余。搞到我的否里头，很舒爽啊，朋友们。来势漂亮。我也是要说吗？啊，不用，我自己说的。Morning。哎。Assalamualaikum. Terima kasih. Oh, yeah. 哇，小心！家人们，咱们尝尝这个菲律宾平民不吃垃圾。 Thank you so much and the drinks. Young boy. 如果您2026年旅行的目的地是东南亚的国家，但是现在还在纠结，不知道东南亚应该去哪儿旅行，既安全又便宜，吃得香，还能玩得开心，拍照还好看，发个朋友圈，朋友们一顿点赞，还能秀一波。那么本条视频结束，我相信您心目中一定有了答案。老杨将用在东南亚从事旅游业10年的经验，以及2年的旅游博主的经历，客观的从安全、签证、支付、交通、住宿、通讯、景色、人文、美食、花销这10个侧重点，每一方面呢，咱们满分10分，总计100分，来全面的排列出老杨心目中的东南亚旅行排行榜。咱们选出了老挝、泰国、越南、马来西亚、印尼、菲律宾6个国家作为我们本次评测的对象。这6个国家也是近1年刚刚走访过的。第一，安全，这6个国家老杨均没有发生并出现人为的安全隐患，但是近1年呢，自然灾害确实在东南亚比较猖獗，比如泰国的地震啦、菲律宾、越南的台风等等。所以综合考量，老杨在泰国有着10多年的生活经验，对于泰国的治安呢最有发言权，我愿意给到泰国一个9分，越南、老挝、马来西亚都拿到一个8分，没有什么太大的安全危机。晚上呢也都可以在城市内徒步，因为印尼的雅加达以及菲律宾的马尼拉，在本地的朋友有时确实会反映出有一些安全上的隐患。综合体验以后，我还是愿意给到一个7分。第二，签证，泰国、马来西亚免签当属满分10分，第一次出国非常友好。老挝、印尼拿着护照说走就走，到了当地呢需要花一点费用办理落地签，9分。越南提前申请另制签是比较靠谱的，但是还是有不少的时间成本，并不便捷，这里呢只能给到一个7分。菲律宾对新人来说门槛是较高的，这个老杨在菲律宾旅行攻略中那期节目有完整的说明，只能给到一个6分。第三，支付，先说说换汇吧，泰铢、马币、印尼盾是最便捷的，在国内银行直接预约换取，汇率是最好。菲律宾的话，在国内换取美金，再到当地换比索是最合适的。越南盾和老挝币一般是在口岸或者落地后换取，汇率是最佳。电子支付呢，泰国一定是遥遥领先了，基本上覆盖了所有的城市都可以用微信和支付宝。其次是马来西亚，大多数大型商超也是支持微信和支付宝。剩下的老挝、越南、菲律宾和印尼却是对咱们国人的电子支付上没有那么友好。第四，交通，泰国从海陆空3个方面又是遥遥领先，打车服务安全可靠，同时车辆租赁的服务
我觉得在全世界上都是数一数二。马来西亚在海陆空也同样做得很棒，但是租车业务上稍显逊色。越南、印尼、菲律宾公共交通来说，去一些旅游景点有时候甚至要花上很长的时间，但是总体来说都可以抵达您想要前往的目的地。老挝的话我只能给6分，虽然有中老高铁，但是打车和去一些小城市上那就非常困难了。第5，住宿又是泰国遥遥领先了，酒店民宿产业都非常的成熟，新的酒店犹如雨后春笋，一茬接着一茬，属于东南亚的标杆。越南海滨酒店全东南亚最便宜，性价比最高，大城市呢也有非常棒的国际5星。印尼、马来西亚、菲律宾7分，性价比上没有什么特殊的优势，普遍酒店比较陈旧。老挝确实没办法了，经济条件的原因，我只能给到一个6分。但是像在拉布拉邦这样的城市，住在当地的民宿体验感绝对是非常棒的。第6，通讯泰国、马来西亚、印尼、越南5G 非常棒，费用便宜，提前购买或者在当地的机场、本地的营业厅办卡都非常的便捷。老挝的话，山区较多，经常没有信号，大城市信号不会断。菲律宾自然灾害信号覆盖不好，经常性断网，机场办理 SIM 卡价格全东南亚最贵。第7，景色这一点是各有千秋了。泰国城市旅游在文化和历史上都有非常大的探索空间，旅游城市的建设相当健全，也有像皮皮岛、丽贝岛这种拥有果冻海的岛屿，综合评定9分。马来西亚因为宗教的局限性，城市观光上稍逊一筹，但它有像双子塔这样的地标性建筑，以及仙本那这样的世界潜水圣地8分。印尼10分必须给满，火山大海在东南亚绝对是神一般的存在。菲律宾世界第1海岛在这里，西雅高、薄荷、西基霍尔这些耳熟能详的岛屿在世界上都有它的一席之地，玩水者的天堂9分。越南属于中规中矩的景色，没有特别令老杨怀念的地方，海在东南亚来说也只能算一般般，但是萨巴、岘港、芽庄这些地方还是值得一去的6分。老挝喜欢大山越野徒步的小伙伴必须要来这里感受一下原始森林的感受，万荣一定不要错过这个绝美的户外圣地8分。第8，人文马来西亚、菲律宾10分打满，对于外国游客出奇的友好，而且非常好客。泰国、印尼9分，旅游地宰客现象还是经常性会发生。老挝8分，由于沟通的问题，很多老挝人会稍显冷漠一些。越南6分，老杨这么多年唯一一个被欺骗过很多次的国家，很多场合会让我觉得与人沟通和交流确实不是很舒服。第9，美食，老杨最喜欢的还是泰国，泰餐在我心目中地位简直太高了。接下来就是泰国有非常多的中式自助火锅，比国内还便宜。马来西亚有很多的华人美食，其国体的原因大多以牛肉、鸡肉为主，是我非常喜欢的。不管是印度餐还是马来餐，也都非常符合我个人的胃口。越南的否、印尼的 Soto Sapi 是让我记忆犹新的美食，而且价格合理，路边摊非常多，可选择性非常强。菲律宾的饮食非常欧美，而且蔬菜品种较少，虽然有很多的韩餐日料，但是本地美食确实没有让我流连忘返。老挝的话就是吃饭太便宜了，这可能是唯一的优点，很多食材非常的纯天然，没有什么过度的加工，也没有什么独特的风味。最后一点，开销，泰国的物价这几年确实涨了不少，但是主要原因呢其实是在汇率问题上，但机票和酒店的价格基本上还算是便宜的，也没有什么特别多严重的宰客现象。马来西亚的话相对泰国基本相同，但饮食的费用比较低，而且高端场所比泰国消费要低很多。印尼和越南只要您慢慢的愿意去做功课，日常开销真的非常非常低，酒店公共交通也是便宜的离谱。老挝的话因为本国经济条件的原因，本身开销就非常低，所以咱们在那边花起钱来游刃有余。菲律宾的话确实消费很高，大部分的消费场景我觉得要高于北上广深，旅游地更是欧美的物价，酒店的话便宜的住宿条件真的是一言难尽。我想说一点
加分项目，因为老杨喜欢 poker 的原因，想给菲律宾、越南以及马来西亚加上一点额外的分数。菲律宾体验感是最好的，不用多说，常年的 WPT 举办国，所以这里给加一个3分。越南的话，河内胡志明的 poker 氛围非常棒，加2分。马来西亚的话，大多数就是在云顶解决，所以加1分。最终第一名泰国91分，第2名马来西亚86分，第3名印尼82分，第4名越南76分，第5名菲律宾75分，第6名老挝72分。以上就是老杨对于东南亚这6个旅游国家最终的排名。不知道您的心目中是否已经有了最终的答案？用脚步丈量世界，用眼睛观察世间百态。还是那句老话，世界那么奇特，老杨在这儿呢。让我们下期节目再见 ，Peace。